老二，你把话说清楚了。贾巨富把事情提出来了，但冬青不在了，我实在没主意，不知道是该回绝还是接受。事关重大，所以来问大哥。这姓贾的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啊？贾巨富这次倒是十分正经的想做个生意，他想让霍氏给军政府做军需用品。大哥，你认为如何？最近啊，家里发生了不少事情，经不起再折腾了。姓贾的手里有我们一半的股份，不能跟他硬碰硬，先顺着他吧，往后啊，看他还有什么花样。二叔，这个时候生意上的事情你就多费心吧，我们家走到这一步不容易啊，眼前的难关你多顶着点。大嫂您放心，但很多事情还是得大哥做主。美爷，把财叔调出去帮老二的忙。财叔是家里的老人了，见多识广，又跟了我这么多年，有他在我放心。我知道了。这大少爷死了，这大少奶奶又疯了，你说这是什么世道啊？这霍家也不是以前的霍家了，这要是以前呀，也就是那个唱戏的没事找事，可现在呢，出的可都是天大的事儿啊。哎，财叔啊，你说我这眼皮子最近老是跳，哎，左眼皮跳完了右眼皮又跳，还不知道是福是祸呢。不对劲儿啊，不对劲儿啊！你那捣鼓什么呢？我就是觉得不对劲儿。我打小钻林子打野兔，看见过野狼，这狼吃人呢，它只吃人的五脏，怎么会啃人脸呢？而且吧，还啃那个乱七八糟的，这事可真是怪呀！哟，难道大少奶奶说的是真的？那坟里埋的不是大少爷，那是谁呀？哎呦，你可别吓唬我了，你多喝了二两你就胡说八道，我看你是老糊涂了。哎呦，我也说不清楚，我只是觉得这霍家的事儿啊，是越变越复杂，越变越蹊跷。哎呦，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保佑霍家平平安安的，保佑霍家。Thank you.
谢多谢，多谢各位啊，多谢多谢了。好好好好，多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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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来来来，我敬各位啊，来罗先生，来来罗先生，别愣着，来来来，欢迎啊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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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二叔，恭喜啊，新年新气象。哎呀，哪里的话，都是大家抬举我，帮衬我。来，我敬各位一杯。霍某先干为敬了。哎，霍老板是聪明人，又是爽快人啊！来，大家随意随意啊。这下，后生可畏。来，我给你引荐一个人。好，走。嗯。好，谢谢谢谢。总长，总长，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个人。如果贾某没有猜错的话，这位爷就是大名鼎鼎的罗志湘先生吧？真没想到北平大名鼎鼎的贾总长竟然知道我的名字，罗某真是荣幸。哼哼，客气，你不是也认出了贾某吗？相见恨晚呐。好，都别站着了，大家坐下慢慢聊吧。来，坐，请。嗯，二叔啊，您替我引荐贾总长一定有什么事吧？就开门见山吧。哈，果然是见过世面的人，那贾某就不绕弯子了。我听说罗老弟是上海滩的小老大，我有一事相求啊。总长，有什么事只要我能做到的，您开口。我听说你过去一直是为霍家少爷办事的，而这一次我避过了霍家老爷，直接和罗老弟。哎，总长，你多虑了，我是个江湖中人，凡是赚钱的事情我都不会落空啊。现在赚钱很难，这冬青一死，以后我就仰仗二叔和您了。嗯，哈哈哈哈，好好好。这下你是个明白人，现在军阀占地为王，哪儿都不太平，尤其是往南边的运输商路不畅通，你黑白道上关系多，押货一事就要麻烦你了。现在可是万事俱备，就欠你这东风了。二叔，你一开口我能不答应吗？钱是不成问题，罗老弟先收下。那我就收下了。收下收下收下。二叔啊，霍氏好像比以前发展好多了，东京是个死脑筋，要是您早一点出来主事，霍氏的资产可能早就翻倍了。话可不能这么说。哎呀，二爷现在啊在霍氏可是如鱼得水啊，就连我有时候也得听他的呀。有钱大家赚，有钱大家赚啊。嗯，来干杯。来啊，来干杯干杯干杯。来来来，吃菜啊。吃菜啊，不愧是马。哎，喝喝喝。来来来来来，我跟你说啊，嗯，平时您喝酒有人陪您吗？下回您再喝酒找我呀。嗯嗯，嘿，您看我们这贾总长，北京的名花名草全都尝遍了，是吧？跟小子说说吧。去去去去，瞎打听什么呀？哎，你俩去拿酒去。是是是。嗯，哎，钱老弟啊，嗯，那我们家二老爷是不是也跟着逛逛啊？他不好这个。哎，这事儿我知道。哎，那你不是说打今儿春上我们家二老爷就常往你们总长那儿跑吗？那他不是为这个，那他为什么呀？啊，我们家二老爷媳妇儿可死好几年了。哎哎，说嘛。咱们做奴才的不该管的不要管，不该说的也不要说。嗯，知道主人的好，咱们的好日子也就不远了。嗯，总而言之啊，我告诉你，
他们在嘀咕霍家的那点钱呢。哎，下手这么黑，为了钱，天王老子他都敢杀。哼，来喝酒。哎，来来。财叔啊，哎，把这只烤鸭给大哥大嫂带回去。哎，知道了。这下我和总长想听个小曲儿，一起来吧。二叔，改日吧，今天我想去看看干爹干娘。哦，也好，卢老弟没有这个雅兴，我们就不强求了。贾总长，以后我们会经常打交道的。好，后会有期啊。后会有期啊。财叔啊，你们家二爷可真是个人物啊。哼，什么人物，和那个姓贾的一丘之貉，全都不是个玩意儿。我看他是一个笑里藏刀让人琢磨不透的人。想吃哪个？我吃这个。真会挑。哎，哎，董康，别过去。大娘，爹已经吃完药了，我给爹拿鸭腿吃。爹不是最喜欢吃烤鸭吗？好孩子，你爹刚吃完药，怎么能吃鸭腿呢？董康，你替你爹吃了吧，你吃了，你爹高兴啊，听话。那我就替我爹吃了吧。哎，乖。干娘，来给我，坐。哎呀，这香啊，我觉得我自己可撑不住了。干娘，没有过不去的难关，这是您过去常对我说的话，您忘了？您老是一个多想得开的人呢，别老唉声叹气了。我们活在现在，就指望吴霞肚子里的孩子了。如果她能平安地把孩子生下来，也许老爷能活了。可是吴霞把自己锁在屋子里，整天不说话，要么开口说胡话。她说冬青没有死，那是个假的，说得我浑身起鸡皮疙瘩。志祥，帮帮我！如果她有三长两短，我和老爷就不活了。干娘，你放心，我去劝劝他。好孩子。啊，罗先生好。哎，罗先生，你们少奶奶在吗？哦，在那边呢。谢谢。
志祥，查得怎么样了？冬青，我下面的话你可能不爱听，也可能接受不了，但我必须要告诉你，你二叔霍婉红就是这次事件的主谋。你说什么啊？我二叔？不可能。怎么不可能？我带了几个兄弟在道上散了消息，不出三天就摁了一个小子。据那小子交代，他和你家里联系只有一个人，刘野、刘安。这不明摆着吗？谁说刘安后面就一定是我二叔啊？霍部上下都知道刘安是你二叔的心腹手下，你不清楚吗？他听谁的？这不一目了然吗？二叔就很护着我的。以前我爹打我的时候，连我娘都不敢说话，永远都是二叔在旁边拉着。我上学，是二叔背着我进的学堂。长大了，我留洋回来，到码头去接我的还是我二叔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所有的一切都变了，我不相信人会变成这样。为什么？钱和权力，霍家偌大的家产，冬青，你不要忘了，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财叔现在正在搜集你二叔的证据，不过你二叔真是个老狐狸，到现在还在拉拢我。冬青，你要面对现实。我怎么也不相信他是这种人。如果这一切是真的，我绝对不会再让他为所欲为，在作践自己，不会让他再害人。我知道你现在的心情，但你需要冷静，我们不能乱了阵脚。可我担心吴霞，他继续待在那个家里岂不是很危险？你放心，财叔会替我们照顾吴霞母子的。吴霞母子？志祥，你什么意思？臭小子，你要当爹了。我要当爹了。不行，我得马上走，我要回北平。冬青，你干什么？我担心吴霞，我要回去看她，你不明白吗？啊，好，我陪你去。好，走。财叔啊，冬青常常跟我说，他小的时候您对他最好，就像他父亲一样，最疼他。哎，打我年轻的时候，我就跟着老爷，冬青还穿开裆裤那会儿，我就抱着他满院子跑啊溜达。后来他长大了，我还教他学着手几口烟袋，
可惜啊，东家你知巧没学会。彩叔，在这个家里我信你。志强少爷，你先信我，那就告诉我，今儿你把你财叔约到这儿来是有什么事儿吧？财叔啊，你是霍府的老人，今天的事情都是一个人安排的，他的命就在财叔您老手里。少爷，财叔，我这不是在做梦吗？真的是你吗，东京少爷？财叔，真的是我。东京没死。我说什么来着？这就是吉人自有天相啊！吉人天相啊！吉人天相，老天爷！财叔。爷爷，你又让我见到我们家少爷了。快起来吧，财叔。来，你可让财叔担心死了。财叔，对不起啊，财叔，让你们这么担心我。我现在没事了。对不起，少爷。我就知道你不会死，可棺材里那死鬼又是谁呀？这事儿透着妖啊！财叔啊，还有更怪的事。还有更怪的事儿？霍家出了窝里反，有人要杀冬青。这个缺德带毛眼儿的，我看这个人逃不出别人，就是他霍万红。再说您真是个老江湖。自打这家里人都认定你去世了，那二爷在霍家可是如日中天啊，他家里家外二爷这二爷那的，哎，这二爷跟那家巨富的关系可不一般啊。但上一次我跟那姓陈的喝了点小酒，那姓陈的可说了不少，这没想到这二爷真是歹毒啊，居然下这样的黑手。我也没想到二叔会这样做，他以前不是这样的人。他是什么样的人不用我们多说了，冬青，你不能再犹豫了。他不仁，别怪我不义。二叔最终想得到的，无非是我们霍家的产业，我们就把所有产业南迁，迁到上海去。我一定要让他什么都得不到。对，对，我对他真的是太失望了。这一桩桩一件件的事情全都是他预谋好的，为的就是钱和产业。哎，虽说这是霍家不幸，可是有一件事儿还是值得高兴的。嘿，恭喜你啊，少爷，你要当爹了。
我现在最担心的就是吴霞，不知道她怎么样了。财叔，吴霞她是不是又瘦了？少奶奶以为你去了，这心里苦啊，也不怎么吃东西，眼瞅着一天天的消瘦下去，每天啊都闷在绣房里，照这样下去可不行啊。冬青，你应该见见吴霞。这是不是有点太冒险了？哎，每个月的初一十五啊，少奶奶都要到庙里烧香拜佛，这是雷打不动的事儿。对啊，冬青，明天就初一了。朝着台阶儿，慢点儿。哎，冬娃。啊。这下个月大奶奶要来做个法事，咱们得去问问住持，看怎么摆个排场，好准备准备。哎，那大少奶奶呢？哎，没事，让大少奶奶在这等咱们呗，这儿清静，让她一个人在这好好冥想，没准啊，那佛会给她开悟的啊。哎，走走走走。来，咱们去问问啊，那个。一直在等着你，可是你会回来吗？吴霞，等我，等我回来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吴霞，吴霞，吴霞，冬青，是你吗？冬青，真的是你吗？我感觉到了，他动了，我感觉到了。我们一家三口终于团聚了。冬青，你为什么不回家呢？为什么你让我把见面这件事都要瞒着爹娘呢？你知道吗？爹娘这些日子一下子老了很多。
永远守着你。亲家母，苏州老规矩，天冷了，吃点栗子糕、百合饼什么的，这样能保大人孩子一年平安。这些呢，是我亲手蒸的，带来给您和吴霞尝尝。亲，你太客气了，我吃不吃无所谓，还是留给吴霞吧，保保胎气。嗯，刘妈啊，最近吴霞的胃口怎么样啊？啊，我回大奶奶话，大少奶奶最近啊胃口挺好的，好像有点儿。怎么了？不但胃口好啊，而且在那绣房里还跟那些绣娘们有说有笑的。会不会是吴霞思念冬青过度，她又闷在心里，被外面的太阳这么一照，她的脑子里是不是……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亲家，你今天晚上在这住一夜吧，好好开导开导吴霞，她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的孙子可怎么办呢？亲家母，您就是不说，我也要这么做的。谢谢你了，千千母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想不到我都快当娘了，才有机会躺在娘的怀里，这种感觉真好。哎呀，娘生下你也是直到今天才能把你这样搂在怀里，你不记恨娘吗？怎么会呢？小时候和那些小师妹住在尼姑庵的时候，我就总是在想，我亲娘应该是什么样子的，如果躺在娘的怀里应该是什么样的感觉。哎，娘的心也是酸甜苦辣咸，什么滋味都有。好在你现在有了自己的孩子，将来你会明白的。吴霞，如果你希望肚子里的孩子日后不缺少娘的温暖，不缺少娘的呵护，你现在就应该坚强起来，把所有的苦闷和烦恼通通丢开，不能再这么疯疯癫癫下去了。疯疯癫癫，霍家上上下下的人都看着呢。别的不说，就说你最近在绣房总是和绣娘有说有笑的，你别不当一回事。冬青他娘等着抱这个孙子呢，这不是冬青唯一的血脉吗？娘知道你心里有多痛苦，可就算是为了冬青，为了肚子里的孩子，你也不能招了疯魔，明白吗？娘，您让我怎么说您才肯相信呢？你越是这么说，娘越是放心不下。虽说冬青走了已经有些日子了，可是你看看你最近的表现，就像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一样，怎么能不让人生疑呢？难道我非要整天愁眉苦脸的吗？别说你和冬青是恩恩爱爱的，就算是没有感情的，当了寡妇也不能这样。娘，要是冬青没死呢？你看你又在说疯话了，你这病看来真的不轻，娘去找个大夫吧。娘，我不要大夫，我也没有病，冬青她确实没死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娘，冬青她没有死，她还活在这个世界上。真的吗？娘，冬青迟迟不肯露面，一定有她的理由。既然您逼我，我就告诉您，可是您千万要保密，不能告诉任何人。阿弥陀佛，你放心吧，娘知道，娘不会告诉任何人的，绝对不说啊。嗯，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等冬青回来，平平安安的回来。
芷兰，你不能总是躲在家里对着你姐夫的照片发呆呀、啊！你呀、啊，该出去找点事情做做。我看你啊，还不顶你大姐呢。吴霞伤心归伤心，可是日子总还得接着过下去啊。你看绣房的事，她就一天都没有耽搁。我跟她当然不一样了，这叫什么？拿得起放得下。娘本来心里还担心的不得了，我昨天去看你姐，没想到她精神也不差，肚子里的孩子好着呢。哎呀，这可是霍家的长房长孙，也是我们玉家第一个大外孙，不知道吴霞会给孩子起个什么名字。反正不用我们操心了，冬青是当爹的，他会给孩子起个好名字的。娘，你也被吴霞感染了，他疯疯癫癫的，你也跟着他疯。这孩子哪里有爹，给他起名字？孩子他爹当然是冬青了，还能有谁啊？娘，你刚才说的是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，娘这是想到哪儿说到哪儿。娘，那你想到哪儿了？是不是吴霞跟你说了什么？什么傻话，什么疯话，你都跟我说啊！娘，你跟我说好不好？娘，娘，我求求你说啊！我求求你了，你说嘛！你不说的话，你会把我逼疯的。不掉，再糟糕。